像比较好，好像比较好。有好很多，现在能走路了。拄着拐杖向前走，动完手术来到高雄的公庙休养，数据阿妈的精益精神依然充分展露。这场大病也让她宣布退休，走修行的路。修行这条路我从小就很喜欢走了，哎，啊，可是以前的弟弟妹妹还小啊，你无饲伊，伊是要安怎大汉？为了养大弟妹，数据阿妈13岁就开始卖菜。我15年来不知道休息是什么滋味，现在她想圆修行的愿，不过最喜欢的还是行善。50几年前没有健保嘛，啊，你看病的人要保证金啊。等我爸爸借到保证金的时候，我妈妈已经走了啊，所以我是想做这样的事，啊，可是我等了很久，等到50几年后。哦，实现了，我可以这样做，就是说这样做，用信托的方式，计划用一生的积蓄继续行善，有能力助人，数据阿妈好安慰。我们苦过的人，你被帮忙那个滋味啊，永远活在你心上。在那个所在55年，会当给我饲六个小弟小妹大汉，我嘛足感恩的啊。他也是叫我数据阿妈啊。生病以来，数据阿妈受到各界的关心，没有办法一一回信。她透过镜头感谢大家，相信自己很快就会康复，请大家安心。大爱新闻派出所王昭忠高雄报道。